如果你问你们放假想去哪玩，我就2个字：宅家。凭啥受够了各种吵嚷污浊的环境，现在足不出户也能享受到八马同款的自然空气？哎，你以为我要推空气净化器啊 ？No， 我要说的是海尔洗空气空调，举起来，来一键开启洗空气。没错，这是一台可以洗空气的空调，释放瀑布式的负离子进行空气净化，不到1小时，屋里的负离子浓度就能达到65000个立方厘米，这环境瞬间从污浊难闻变为清新自然，仿佛置身山野丛林，每呼吸一次，肺都像被洗了一遍的舒服。不是人有它，我还去什么八马森林啊？要遇上潮湿梅雨季满屋的发霉异味，或者春天花粉过敏患者没法开窗通风，有它家里也能瞬间成为森林氧吧。那净化效果这么优秀，本职工作自然也要做好了。当然，海尔空调的多维聚合送风，风向准，风量大，配合120度大广角控风，这样呢就不用担心冷风直吹头耳，一觉起来头昏脑胀也不存在。而且天冷暖风从脚起，就算你住在洛夫下层，也不用再靠抖腿取暖了。不仅如此，乐屏科技和可变分流科技，30秒就能让全屋换个季节。没错，是换个季节，让夏天炎热回到家，头上汗还没擦干，一股透心凉直接来袭；寒冷冬天进门直接卸下棉袄。南方小土豆也能体验光脚吃冰棍的快乐。另外，懒得做家务的，它还能定期自清洁，这不省了笔空调的清洗费吗？同时 AI 温湿监控，回南天、梅雨天、桑拿天、智慧除湿等等应有尽有。总之，买这一台空调等于白送除湿机加空气消毒机加净化机加循环扇等6台设备。所以那些准备装修新房的，家里有老人小孩患鼻炎的，闭眼放心冲吧。